經濟財政司司長譚伯源表示，未來會開展一些實際行動，紓解中小企業所面對的困難。潘以文報導。經濟委員會和人力資源委員會舉行合併後的首次會議，主要集中討論中小企和會展業的發展和人力資源等的問題，但會希望在未來一個星期裡面將各個委員提出的建議從中抽取兩三個可行性強的作專題研究，而今次的大會基本共識是做實事，最後呢是為一個澳門經濟發展，尤其是中小企業的發展呢，是能夠呢是落實到一些政策的取向，或者落實到一些政策方面呢我們可以呢是做到的或執行到的一些的方向呢。而有關研究預計將會在半年至一年內完成。譚伯源重申，研究需時一年，但並不代表在研究期間什麼都不做。對於解決中小企的問題，政府一直都有作出舒緩的政策，專題研究是希望能夠得出更好的政策，更好解決中小企的問題。